前面这半段截掉，我惨啊！手放开啊、对，标准的啊，倾国倾城的一位。脚蹬住，在发抖，哎，瑟瑟发抖中，哎，头往后仰，脚蹬住，看得到。有没有想对帅哥说啥的？说出那3个字。超出3个字了。脚蹬住。说不说那3个字？快点说，快说你。救命！你不说，要不要他说？你说，让他说出那3个字，说不说？招不招？不招，那我们就下班了啊！好，让人灵魂出窍、扣人心弦的一幕。等一会儿，脚蹬住，脚蹬住！哎，我希望听到你的尖叫声，释放你的压力，好吗？来。